都要拍一拍才有办法亮，是不是该提导可能要换掉了？那这个室内灯光线实在有够昏暗，我觉得不够亮，到时候也一并会把它换掉。都把它转到同一个位置，到时候要插也会比较好插。要移除的话，就是先从上面这个先拔掉，然后你底下这个就会比较好施力，就可以往后拆，然后插头部分就可以直接抽出来。移除了这两个插头，底下还有一个点烟器的插头，记得移除。我看到这个点烟器的，记得移除。移除下来之后，这就是灯泡装的位置。那我们就把新的灯泡装下去吧。记住，它 LED 是有正反面的，所以你先装上去试看看，看可不可以亮。如果不可以亮的话，就换边。记得装完之后一定要把这个主要插头电源插下去试一下灯会不会亮，不然你一定会拔的你不要的。确定之后把它装回去吧，记得把插头都插回去。然后把这两根螺丝也锁回去吧。再来就是改这个最简单的室内灯，也是买不要太差的 LED 板。室内灯就是要找这个接头，然后就把它两只脚插上去吧。你撬的时候就小心一点，把它挖下来，把这个灯泡拆下来，只要把这个铁片往下一压就可以了。然后新的，然后试一下。好，这样一装就对了。那这个线就把它收纳好，尽量不要让它折的幅度过大。然后其实也不用粘啊，只要把它们摆好，就很简单，不要让它们卡到线路，然后盖子盖得上，这就没什么大问题了。亮到可以在里面看书了呢。换 LED 的好处就是，你如果忘了关室内灯，其实它耗电量瓦数应该会比灯泡还要少，所以我是蛮建议直接把它更换成 LED 的。一样，换上不要太便宜的 LED 灯。那它是这种 T10针脚的，直接插拔就可以了。那我们现在开始动作吧。这个
V20的拍照灯很简单，只要把扣盖掀开，剩下来它这里就有一个插头，把这个插头移除，然后再把这个转下来，就可以更换了。那为什么要更换 LED？ 这个就是原因了。超回答题，灯泡的温度太高了，所以我其实蛮建议把车子一些小灯都换成 LED， 才不会像这样又融掉。这就是直接抽出来，